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胶东小王。今天过来修一台美的的变频空调。用户说啊，打开一会儿就显示 E1，空调也不制热，也没有反应。现在咱们就来一起看一下，到底是什么问题。正常，变频空调 E1的话，应该是室内机和室外机的通讯故障。这种问题外机板坏的几率特别大啊，特别是美的的。就是这台空调了，美的35变频的，用了大约7、8年左右了。现在打开试一下，设定到30度。这个就是室外机，一会儿量一下供电有没有。220伏有了，看一下跳变电压有没有。跳变电压有，但室外机就不动作呀。应该室外机板坏了，一会儿拆开看看。现在外机壳打开了，看看里边啊，虫子还在里边动呢，全是小虫。这个片工作的时候发热，这个虫子过来取暖的。现在要把这个板拆下来，拿回去看看能不能修一下，要不就换一块。一大包小虫子。刚过来把那3台板给它换上了，好了，然后这不是又有一台坏了。现在这个美的空调，这个空调都是12年安装的，现在外机板是挨个坏呀。这个上次来的时候还一点毛病没有的，昨天刚坏的。这拆回来回去修修吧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点击关注、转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